美国人把苏莱曼尼炸死了，他刚刚从黎巴嫩到达伊拉克，在机场刚下飞机。那么这个事儿出来以后，我们看到伊朗宣布全国为他哀悼3天，听起来很重要。为什么这个人重要呢？因为在国内，他的民意基础比总统还高。我们知道，从1979年伊朗伊斯兰共和国成立以后，它就是一个教士在统领的国家。它不仅由霍梅尼建立了政教合一的管理，而且他创立了一个革命卫队，有点像纳粹时期党卫军这么一个性质，但是他比党卫军还要奇葩，因为他不仅管军事，其实他也管经济。那么你在伊朗的这些军事领导人中，按照他的规定，现任的最高领袖或者叫精神领袖哈梅内伊是伊朗军事力量的总司令，他下面分2个分支，一个是国防军穆萨维，一个是革命卫队哈塔米。但是这2个人其实都不出名，很少有人知道他们。苏莱曼尼呢，名气很大，在国际上名气大，是因为他本身就是一个从战火中走来的英雄。他青年时代就投身到500人团，成为霍梅尼的革命卫队的前驱之一。那么他参与了革命卫队的组建。2伊战争期间，他去过前线，而且他是一个从来就不穿防弹衣的这种军人。按照伊朗人自己的话说，他所有的功绩不是吹出来的，而是打出来的。所以在伊朗国内，我们看到了很多人在哀悼他。当然我们也看到了一些小视频，据说有几十个人的庆祝，因为他同时也是伊朗对内镇压的负责人之一。其实他主要的功绩都是在国外获得的。作为革命卫队圣城旅的实际负责人，他主管的主要是海外。伊朗从2017年又开始了游行，其中有一个要求，就是停止向外输出伊朗伊斯兰革命。那么恰恰他就是负责这一块的。他在负责黎巴嫩、阿富汗、巴林、叙利亚所有他试图成立的什叶派新月地带，伊朗建立的伊斯兰抵抗网络，苏莱曼尼是实际的负责人。正因为他很少参与国内问题，所以伊朗的改革派和保守派都非常的信任他。实际上，他在几十年的戎马生涯中获得了本国人民的拥戴。所以这次
他被杀震动很大。我们知道，其实他今年刚刚获得了哈梅内伊给他授的一个勋章，叫佐勒菲卡尔勋章。据说伊朗伊斯兰革命成功以后，这是第一位军人获得这枚勋章。佐勒菲卡尔是一把弯刀。伊朗有很多武器都是拿它命名的，佐勒菲卡尔步枪，佐勒菲卡尔主战坦克。因为这个人在主持圣城旅工作的期间，他被美国政府列入了制裁的名单，而且事实也证明，在伊拉克、在叙利亚、在周边国家发生的很多针对美军的行动，就是他指挥的。其实西方对他的了解非常多，而且很久之前，10几年前，他就出现在伊朗和美军的谈判过程中间。因为911之后，因为伊斯兰国，他实际操作的这些伊拉克和叙利亚的抵抗部队，在针对伊斯兰国的围剿的过程中，他其实跟美军还有过合作。因为他的能力，因为他曾经做出的贡献，其实美国人对他非常了解。那么西方世界经常对他有一些报道。2014年以后，他基本上就已经放下了圣城旅的领导工作，移交给他原先的助手。他更多的参与是在国外进行的这些需要协调的多方行动。你无论是在黎巴嫩，还是在叙利亚，甚至在伊拉克，你在很多海外的战场上都能看到他的身影。同时他也是伊朗在和平年代获得的最高军衔少将。那么他死了，有不少人认为炸死他不仅是对伊朗，其实也是对金三胖、对习胖的一种威胁。理论上来说，对三胖的威胁是可以这样说的，因为美国的国防部部长刚刚宣布，美国随时准备进行战争，针对朝鲜，今夜就开战，这句话已经喊了2年多了。他们做好了战争的准备，并且一定能获得胜利。那么针对习胖呢，这种可能性就不大了，对吧？你一定要在战区的上空获得决定性的这种电磁权，通过电子侦察，你能精准的定位一个人，然后你还要有无人机，你才能实行精准的打击。这一点针对习胖基本上来说没什么用，而且他这会儿是最开心的。就像我们在野史中经常听到的一句话一样，当日本人偷袭了珍珠港的时候，最开心的是丘吉尔，其实蒋介石也很开心。习胖现在就是这个感觉。伊斯兰世界终于又去挑事儿了，把美国人搞烦了，一巴掌给他扇沟里去了。那么
伊朗出来挡枪，同时也吓唬了三胖。习胖在1月15号就期待着川普在白宫跟中方代表签第一阶段的协议了。在这种情况下，美军不可能多方开战，所以对习胖的威胁几乎是不存在的。这件事对他只会有利，不会有害。像苏莱曼尼这种人，今天把他干掉和今后把他干掉，两者权衡一下，川普肯定是宁愿现在动手，因为他是伊朗国内实际上具备在中东地区搅风搞雨的人物，而且历史已经证明他还真的能搞成。因为川普非常希望让他的支持者能够知道他跟奥巴马是不一样的。奥巴马时期我们知道，在班加西美国大使被杀了，那么今天伊拉克的大使馆刚刚被围攻过，川普就认定苏莱曼尼是背后的黑手，把他定点清除了。针对一个将军，针对一个军事领导人，用这种方式来进行清除，其实历史上有很多例子。美军在二战期间利用密码的优势干掉了山本56。俄罗斯在车臣战争期间因为定位的优势用导弹干掉了当年的车臣总统。所以我们今天看到定位打击一个苏莱曼尼，打击一个实际上在操纵伊朗海外网络的这样一个军事领导人，尤其他兼通特工情报，富有牺牲精神，在历史上获得过很多战功，在伊朗国内支持率很高的这么一位军事领导人，完全表露出美国的决心，而且战场设定在伊拉克，并不在伊朗境内。你可以把它理解为战争，但更多的情况下，在国际语言中你可以把它理解为是一种警告。他要斩断伊朗伸向中东的黑手，希望伊朗能进行收缩。他的这种愿望能不能实现很难说，但是美国人是做好了准备的。他既然敢动手，他就已经做好了防范。别说在中东，即便在美国国内，他也提高了防卫等级。我们看到哈梅内伊发出了严重的警告，一定要进行报复。未来的中东，即便没有对苏莱曼尼的定点狙击，伊朗问题也会继续蔓延下去。那么现在打掉这么一个军事领导人，其实对伊朗的震动很大。同时呢，看看亚洲能吓住几个人。跟前段时间干掉的伊斯兰国曾经的领导人一样，所有的这一切表露出川普是一个相对比较果决的领导人，他不在乎威胁，你敢威胁他，他真敢杀你。其实我们今天看到所有的一切，都是他在向世人展露出他的决心。当然了，要能换得一些选票，那就更好了。
好了，谢谢大家，再见。